我的桃花运它来到了，我会拥你在。走啊媳妇儿，不你找啥呢，我说的就是你。不哥们儿，现在夏天早上你起群呢？没有啊，我就得你这种的。你这样，我有几个闺蜜，我跟你讲。都谁呀？你都认识。然后呢？小韩，小韩怎么样？不行，小韩胸太大了，我不喜欢。往哪看呢？没有，你瞅你。Yuki， 这屁股我不太喜欢。你啥意思，哥们儿？咋的了？豆芽，我给豆芽教你。豆芽，这腿太黑，没你白，你别介绍了，我就喜欢你这种的，就是哈，哎，懂我意思不？媳妇儿，我求你了，你别喜欢我了，我爱你。